这时，咱做伙来领受上帝话，记载伫马太福音第6章第50到第8节。恁祈祷的时阵，毋通亲像假冒为善的人，爱伫会堂内，也是伫十字路口徛伫祈祷，故意互别人看到。我甲恁讲，因安尼做，已经得到所谓得到的报赏。恁祈祷的时阵，爱进入你的内室目房，关上门，伫阮目中的天父祈祷，迄位看会到的，你伫阮目中做事的天父一定会奖赏你。恁祈祷的时阵，毋通亲像异教徒安尼重复无有意义的话，因掠做只要长篇大论，上帝就会垂听。毋通亲像因安尼。伫恁祈求以前，恁的天父已经知影恁所需要的，愿上帝祝福听伊的话，照安尼去行的人。这时阵，咱要请咱的主任牧师来传讲主的信息。耶稣论基督第一讲，求主教导咱祈祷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，新年恭喜！伫新的一档，牧师对教会有真大的期待。我伫昨下暗咱的感恩祈祷会中间，就分享真侪我对教会未来的期待。其中，牧师也足期待咱的教会，咱才做一个万民祈祷的殿。所以伫咱旧年度最后第2讲的分享的时阵，咱有分享到万民祈祷的殿。咱要互咱的教会才做一个万民祈祷的殿。就应该互咱才做一个祈祷的人，所以对今年开始，牧师要甲大家分享有关祈祷的部分。咱会对主教是咱的祈祷开始，所以咱会用6讲来甲大家分享主教是咱的祈祷文。今日是第1讲，牧师期待讲，咱邀请耶稣基督来指导咱安怎祈祷。咱入去即个耶稣基督所开办的即个祈祷的学校来注册，互咱好好来学习，互咱真知安怎去祈祷。当咱成做一个祈祷的人了后，咱的教会就咱成做一个万民祈祷的殿。要领受上帝话，进前咱当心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阮感谢你的恩典。伫新的一档，你呼召阮进入圣殿中间敬拜你。互阮有福分，甲你亲近，也透过你的话语帮助阮，更新调整阮的性命。主，阮愿意谦卑，阮本心领受你的话，求你帮助阮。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我常常会感觉咱教会有一个真大的问题，真大的困境，就是咱的祈祷上少，咱欠缺祈祷。而且咱当时也对祈祷所带来的改变，咱无真大的期待。有真侪人咧祈祷的时阵，变做形式化。祈祷一个互心安呢，但是对家己祈祷的内容无足大的期待。圣经中间安尼来讲，伫雅各书第4章第2节，对咱讲，恁得袂到，是因为恁无要求。当然后壁阁有一句。恁求也得袂到，是因为恁懒散求。所以咱要注意即句话啊。圣经同咱讲，咱得袂到，是因为咱无要求啦。咱求也得袂到，是因为咱乌白求。所以咱真正爱来学习，安怎用正确的态度对上帝祈求。伫祈祷中间，安怎去明白上帝的心意？这是咱今仔日要做伙来面对的功课。因为咱爱明白一点，就是祈祷伫上帝的救赎计划中间占相当大的地位。咱若对圣经中间来看，祈祷是一个相当大的武器，会当互上帝的救赎计划落实伫咱的中间。为什么安尼讲？如果咱来用心去看圣经中间的使徒行传，咱看见着。使徒行传咧描述初代教会安怎扩展，对耶路撒冷开始，安怎扩展到世界
逐所在。为什么初代教会当扩展？是因为圣神的大权能，是上帝亲自做工，互教会不断扩展。但是信徒做啥货？信徒同心合意祈祷。咱如果咱若对从迄个使徒行传的第1章开始来看，当耶稣上天了，所有人组织做伙，同心合意行切祈祷。了第2章描述五旬节的时阵，圣神降临，门徒被圣神充满了。迄天门徒约加天有3000人。如果咱若继续看到第4章，咱看见到第4章发生一件事，就是彼得甲约翰因被掠去到公会所在，去互人恐吓。但是因无惊吓，当伊甲兄弟姊妹聚会所在，因做一件代志，因大声对上帝祈祷。祈祷了，聚会所在震动，因就被圣神充满气力了。虽然是真大的迫害下面，因有缘出去做见证，互教会不断扩大。如果咱若继续去看落去，咱发觉讲，即款的代志一再发生。牧师，我尔较无，使徒行传所描述的代志，也会当伫咱的教会发生。如果咱兄弟姊妹当同心合意迫切来祈祷，我确信上帝权能临在伫咱的中间，咱教会就不断扩大，成做一个祝福人荣光上帝的教会。这是牧师所较无，我也是确信，这是每一个兄弟姊妹所期待。所以因为安尼，咱就爱来开始来祈祷。但是为什么一般人？如果一般信徒无要祈祷，有一个真大的原因，就是我袂晓祈祷。我袂晓祈祷，所以我毋知要安怎祈祷。其实这毋是啥物奇怪的代志，因为咱若看圣经中间，耶稣基督的学生嘛，拄着相款的问题。如果咱若看路加福音书11章第1节，耶稣基督的学生来找耶稣讲：“求主教是阮祈祷。”这互咱明白，祈祷是需要学习的，需要知道的。所以，学生拜托耶稣教伊祈祷，因愿意伫耶稣所开的这祈祷学校来注册。所以，如果你若有这款的愿意，牧师期待用几礼拜的时间，甲大家做伙来学习耶稣基督教是祈祷的原则，互咱会当透过这个原则。伫祈祷中间追求上帝的心意，也互咱的教会充满祈祷的人。咱的教会成做万民祈祷的殿。今日主要牧师要透过所读的经文，甲大家做伙来反省几项咱伫祈祷中间所产生的问题，而且咱安怎去调整咱的祈祷。第一个问题是，咱伫祈祷中间常常是用自我做中心，毋是用咱祈祷的对象上帝的心意做中心。有时阵咱祈祷的人咱因为太注重咱本身的感觉甲需要，所以咱想要用祈祷来关照上帝，咱拜托上帝来听咱的话，想要透过祈祷来求上帝成全咱的想法，这是咱爱调整的。牧师毋是讲咱袂当将咱所需要的代志带到上帝面前，毋是安尼，是咱伫祈祷的过程中间，咱爱心态爱做一个调整。咱毋是咧命令上帝来满足咱的心意，是透过祈祷去追求上帝的心意。咱常常祈祷，敢毋是亲像安尼？讲主啊，我有欠啥物货，拜托你互我；主啊，我身体破病，拜托你医治我。啊是讲有真济咧做学生时代，咱拢会祈祷，讲主啊，我明仔载要考试啊，但是我拢无读，拜托，等下咧考迄个选择题的时阵，我拢摇着好无？叫拢考计算题、选择题拢无考。咱来明白上帝是一个真理的神，是一个公义正直的神，毋是照你所求的来应允，才是好神啊。
咱常常爱去做即款的反省。有时阵咱嘛足期待讲，上帝啊，拜托诶，照我的心愿满足我的心愿。但是有时阵无一定是安尼，有时阵安尼嘛无一定对咱是好。我家己嘛有即款的经验。我记得我伫台南的时阵，那上课的时间，我早起是拢爱载我的后生去学校。啊，路程差不多有十几分钟的时间，啊，阮拢会祈祷，阮会祈祷讲啊，上帝啊，互阮今仔拄着的代志拢会较顺利的，啊，一切拢平安，啊，阮的身体、阮的心灵拢交互你照顾，一路安尼祈祷。啊，有一天吼，阮祈祷，一边祈祷，我就发觉讲，哇，迄天吼，阮对教会牧师馆一直到伊的学校吼，中间拢拄着车灯啦。我就甲阮囝讲，咱今仔有够好运的呢，上帝听咱祈祷，互咱那亲像总统咧出巡的拢无拄着红灯啊，足欢喜的。叫第二天，我嘛去照常祈祷，叫一出去伫路口拄着一个红灯87秒，我就伫遐想讲，今仔到底是啥物款的状况，较会无亲像昨安尼。但是我咧听候的时候，我突然间看到吼，我伫迄台南市的东门路，迄路边种一排迄落黄花风铃木，迄若咧开花的时阵吼，是偌尔啊水，偌尔啊水。我抬头一看，哦，较遐尼水啊！我拢伫遐享受迄80几秒的快乐。所以有时阵吼，无一定照咱的心意求的，这是对咱有利益。所以，请大家一定爱明白，就是咱毋通用咱做中心来对上帝祈求，是爱用上帝的心意做中心。因为有时阵吼，咱若安尼的时阵，咱往往吼拢会产生一种反应，就是上帝若无照咱所求的，咱就无欢喜呢，会对上帝抗议。亲像有一寡民间宗教的人去拜神嘛相共，那伊求的神无来保庇，伊受气吼。所以咱常常伫一寡社会新闻看到讲，有迄神像去安怎，去用扑做一半吼，啊，等伫涂骹，等伫迄水沟仔内底，啊，咱的上帝都无神像互你扑的，啊，所以有个人讲，上帝啊，拜托啊，你着听我的话。咱咧祈祷，咱亲像讲上帝袂晓做上帝相共，所以你爱听我的话，照我的话安尼做。啊，若无我可能爱换一个信仰，有时阵用安尼威胁上帝。啊，即款的态度绝对毋对，因为这是用家己做中心，用家己的期待、家己的需要祈祷，这是错误的祈祷。所以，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咱来做一个调整，咱来明白，祈祷是安怎？谦卑去追求主的心意，用主的心意做中心。毋是咱来明白是上帝咧掌权，毋是咱家己咧做主。咱既然称主上帝，还讲主耶稣，那知影是伊咧做主，伊咧掌权，毋是咱要做主。咱看起来耶稣基督，伊的祈祷吼，真正值得咱学习。伊是用上帝做中心的祈祷。咱看伊伫克西马尼园咧祈祷，伊头起祈祷讲：我的爸啊，假使若会使，求你互即个苦杯离开我。耶稣嘛无爱啉即个苦杯，但是伊讲，但是毋通照我的意思，只要照你的意思。这是第一遍祈祷。到落尾伊个祈祷几遍了后，伊的结论是安怎？就愿你的旨意成全。因为伊伫祈祷过程中间，伊渐渐将家己的意思消除，去追求上帝的心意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耶稣毋是用家己做中心的祈祷，是用上帝的心意做中心的祈祷。咱拄则所读的经文，咱来看这段经文，大家毋知有小过。这段经文真特别，伊讲，因为你若未求进前，恁所需用的，你的爸早已经知影。有人讲安尼，为虾米爱祈祷？咱若为求进前，上帝已经知影，咱为虾米爱求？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因为咱毋知影。
咱毋知影咱真正的需要，所以咱需要透过祈祷去了解什么货是咱真正的需要，什么货是上帝要伫咱身躯顶所行的旨意。所以这是咱第一项爱面对的，用上帝的旨意做中心的祈祷。第二项，咱爱面对的问题，就是咱的祈祷变做一种形式化，变做假冒伪善啊！拄则咱所读的第六章的第5节，安尼讲：恁祈祷的时，毋通亲像假冒伪善的人，啊，是讲假好的人，爱伫会堂内底或是十字路口徛伫祈祷，故意互人看见。我同恁讲，因安尼做已经得到所应该得到的报赏。耶稣咧咱讲一件代志，吼，伫遮假冒伪善即个字，吼，原本的意思是演戏的人，咧演戏的人。咱知影一个演戏的人，吼，伊有两种意思，一种伊的心肝想的甲表现出来是无共款。咱知影演戏的人是照剧本咧演，对无？剧本写啥，伊就演啥嘛。伊今仔心肝可能足快乐，但是剧本叫伊爱演悲剧，伊嘛爱演啊，目屎流目屎滴。伊今仔心肝足悲伤，但是剧本叫伊写讲爱演欢喜的代志，伊嘛爱喙笑目笑。所以伊心肝所想的甲表现出来是无共款的。耶稣咧讲，咱祈祷袂当亲像安尼，吼，毋通伫会堂中间表演啊。为虾米讲？会堂当然是敬拜祈祷的所在，但是咱来明白，会堂嘛是信徒组织的所在。啊，若要表演祈祷，迄是一个足好的所在。所以耶稣咧对咱讲：，你若心肝毋是像安尼，你要表现大家看吼。有的人就是利用会堂组织的时阵，为着表现家己的敬虔，表现出来互大家看。安尼是一种表演，毋是真正敬虔。第二项，咱知影演戏的人，伊望啊啦，别人来拍扑啊嘛。啊，所以如果一个人祈祷是为着得到别人的尊敬，为着得到别人的掌声，安尼伊祈祷的对象毋是上帝嘛？伊是咧表演互人看。为什么耶稣讲毋通伫十字路口祈祷？因为因为犹太人伊有。每一天有3个祈祷的时间，早起是9点，中昼是12点，啊，甲下晡是3点。啊，即个时阵吼，若拄着即个时阵，所有的人拢爱将手中的工作放咧，爱专心去祈祷。啊，有一寡人吼，伊就安那，就故意的，伫即个时阵吼，都行去上界闹热的迄十字路口。哦，大概拢安尼，拄啊好，因为安那，伊的祈祷是要表演互人看。互人感觉讲伊是一个敬虔的人，要得到别人对伊的尊敬。如果若用这款的心态去祈祷，都毋是对上帝祈祷嘛？咱祈祷互上帝听是，望上帝当听，而且眷顾咱。伊就无应该遐尼在意别人对伊的看法。啊，如果一个人真注重别人对伊的看法，伊就毋是对上帝祈祷。这是耶稣基督提醒咱，毋通亲像一个演戏的人，因为祈祷毋是表演，祈祷是咱甲上帝一个真亲密的沟通。所以咱来学习，爱将咱的面具来摕落来，专心来向上帝祈求。耶稣接续安尼讲，恁祈祷的时阵，爱进入你的房间内，将门关起来。稳默中间的天父祈祷，迄个看会见你伫稳默中间做事的天父，的确会奖赏你。咱看见着爱进入你的房间内室内底，表示讲咱祈祷是甲天父上帝要做一个亲密的沟通，而且爱将门关起来，就是讲毋通互外界的物件来分心，互咱专心而且真心向上帝祈求。上帝是看咱内心的上帝，咱毋要演戏互上帝看。你演戏互上帝看，上帝嘛知影。所以祈祷是咱甲上帝一个真亲密的沟通，咱将咱的心中真正的心意
向上帝表露出来。上帝是伫阮目中间咧看咱做代志的上帝，因为伊是无所不在的上帝。上帝毋是干那伫礼拜堂，毋是干那伫人劳累的所在。那咱伫每一个时阵、每一个时刻，伫所有的地点，拢会当将咱的心意对上帝表明，也透过祈祷去明白上帝的心意。这是第二项咱爱学习的。第三项，咱看起着圣经耶稣安尼讲：恁祈祷的时阵，毋通亲像外邦人啊，讲异教徒，重复无意义的话，因掠做只要祈祷了真长，上帝就会听。这咧讲外邦人的祈祷吼，其实当时阵外邦的祈祷，外邦的祭司吼，咧祈祷因的生命，就是用真长真长的时间，真长真长的话，重复无意义的话，一直咧发，一直咧发。如果咱来去看《列王纪》上悬的18章，咱看见着巴力的先知甲以利亚，因拢伫上帝面前咧献祭吼。因巴力的先知对巴力祈祷，以利亚对上帝祈祷。巴力的先知因的祈祷就是对下早一直发到中昼，因的巴力佫无啥物动静，佫继续发到下晡，用真侪重复无意义的话一直发。以利亚的祈祷嘛是照上帝的心意咧祈祷，伊祈求上帝互透过伊所行的神力来显明伊真正是上帝。互以色列百姓会当悔改归向真神上帝，所以伊的祈祷是真短，但是是真下伫上帝心意的祈祷，所以上帝就成全伊啊。咱来看《使徒行传》19章，看见着伫外邦中间一佛所成，真侪人咧祈祷，就是足足用2点钟的时间大声呼喊因的上帝，这就是真长，但是无意义的话。耶稣爱咱，毋通学因。真正的祈祷毋是安尼啊！好，咱毋通想讲用真长的祈祷，上帝就会听咱。咱爱学习真正的祈祷，牧师2项提醒，就是第一个爱诚心嘛，爱诚心诚意。咱祈祷的对象是上帝，所以咱爱用诚心向上帝告别。祈祷毋是咧作文啊，毋是讲你这作文写了真水，文字真水，咱无法度用真优美的诗句，还是讲文章去感动上帝。你会当感动上帝，就是你的心啦。所以咱心爱诚心诚意对上帝祈祷。当然，咱有真侪真水的迄祈祷文，咱拢会当参考。譬如讲麦克阿瑟将军替因囝的祈祷。还是讲尼泊尔的祈祷，德尔莎修女的祈祷，这拢真水。但是牧师爱大家知影一个要点，就是上界水的是咱的心啦。你诚心诚意对上帝摆咧你的需要，而且求上帝对伊显明对你显明伊的心意，这上界重要。但是诚心也佫无重要。咱看我拄则讲迄个咧，巴力的先知对伊的上帝祈祷。对巴力祈祷，敢毋是真诚心？咱看见着圣经中间，甚至因家己用刀扑家己，流血流滴，表示因的敬虔。诚心无够野啦，佫爱安怎？要义正啊，心诚义正，就是意思讲，咱的态度爱正确，咱的思想爱正确，咱祈祷的内容爱正确。耶稣讲，恁祈祷毋通重复遐无意义的话。因了做只要长，上帝就会听，毋是安尼。上帝是看咱内心的上帝。如果咱会当想要透过祈祷来追求上帝的心意，这叫做义正。你观念态度是正确的，追求上帝的心意，上帝的确照伊的旨意成全伫咱的中间。所以咱心诚意正来对上帝祈祷。确实，上帝会照伊的旨意显明伊的恩典伫咱的中间。牧师是期待咱对今仔开始，咱个重新一遍，伫耶稣基督所开办的
基督的学校来注册，咱拢诚做一个新生，谦卑落来学习主教是咱的基督方式甲态度。咱对后礼拜开始，咱有5礼拜时间要甲大家分享主教是咱的基督文。咱来做伙来想，为什么主要教咱即款的基督文？咱一句一句来学，愿上帝亲自赐福咱，咱同心来祈祷。是阮的主，阮恳求你帮助阮，互阮学习安怎去祈祷。求你教示阮安怎去祈祷，才是合理的心意。阮愿意伫祈祷的学校注册，阮欢迎主来教示阮，来帮助阮。求主装备阮诚做祈祷的人，互双连教会诚做万民祈祷的殿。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，阿门。